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一款真空吸尘器，故障描述说续航不读，看一下它的标签，上面写着是25伏，应该是跟以前修的几款差不多，里面应该是6块电池组成的一个电池组。先实验一下它的功能，是能够正常开启的。那圈一个重点，看一下这款吸尘器电池组的拆解以及它的更换。这款吸尘器它的锂电池是在手柄底座这个位置，可以看到上面有2颗螺丝。将它们拆开之后，需要找一个撬棒，将这里的2个卡扣给打开。打开底部外壳的卡扣之后，不要着急将这个外壳给拽下来，因为它里面还有2颗固定螺丝，在这个外壳的下侧是有2颗固定螺丝进行固定的，也需要拆解开。拆解完成之后，整个底部的外壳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它的内部是有6颗18650电芯组成的25伏的电池组，单个的容量是2200毫安时。它里面是3个可拔插的插头，将这3个插头打开之后，整个电池组就能够分离出来。分离出来之后，我们先检测了一下这些电芯的情况，需要找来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。可以看一下这6块电芯，它们的内堵值基本上都在27到28毫欧，电压在 4.03 伏左右，还是比较均衡的。但是现在这个吸尘器只能使用10分钟左右，明显是使用次数过多，它的容量降低所导致的。这种锂电池的保护板是没有断电保护的，所以说可以将锂电池与保护板直接进行一个拆除。拆除的时候，先用电烙铁将这些焊锡给融化，拆除掉保护板，然后对照这个旧电池组电极的方向进行安装新的电池组。用来更换的锂电芯是国产某个大品牌2500毫安时容量10岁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，为了防止它短路，在电芯中间加上了一些双面胶，用于它的紧固处理以及2次的防护。将电芯按照正确的电极方向放置好之后，需要剪取合适的镊片，用于一个点焊连接。我这里使用的镊片是7毫米宽、0.15毫米厚的镀镍钢片，同时要剪取一些中间电压检测镊片。首先将这些中间电压检测镊片焊接到我们的主镊片上。接着就是对照旧电池组电极的方向，将这6块电芯做一个串联处理。串联完成之后，它的电压是 25.2 伏左右，一定要注意它总正负极的方向，同时焊接的时候避免产生短路。将电池组制作完成之后，就需要安装它的充放电保护板，注意对准它总正负极的方向以及各个中间电压检测点的方向，然后用电烙铁加焊锡将这些焊点给焊接牢固。将电源安装好之后，我们插上充电器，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是否正常。插上充电器之后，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正常点亮。再看一下多功能表，充电电流在 0.9 安左右。接着测量一下这些电芯，看看它们的内堵值以及电压是否均衡。经过测试，这6块电芯内堵值基本上在 13.5 毫欧左右，电压在 3.6 伏左右，能够直接使用。下面一步需要在电池组两端的电极上贴上泡沫棉，用于它的防震处理，然后接上吸尘器的3根通电线，我们需要实验一下它的放电功能。接上线之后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可以看到吸尘器能够正常运行。这样的话，这块电池充放电就没有问题。这就是这款吸尘器它锂电池组的一个拆解更换的过程。返厂维修的话需要大几百，自己维修的话100元都不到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